这台空调的接线端子只有2个接线，看比较奇怪吧？这个其实就是个单冷机，没有制热功能，所以说风扇的线跟压缩机的线它是压在一起的，只需要2根接线就可以了，另外一根是地线。这个空调是什么故障呢？就是说开机之后里边没有冷气，刚才已经检测了，负氧是不缺的，但是后来发现呢是风扇不转，然后发现这个后边的冷凝器就特别的热，热量散不出去，所以说导不制冷。在这里呢需要检查2个地方，一个是它的电容是不是有问题，再一个呢，如果电容没问题，就需要测量这风扇的3根线，看看它的组织对不对。我们先来看电容有没有问题，把电容上的接线拔下来。测量电容的时候，不管它好不好用，要先放一下电，就是短接一下。这样小容量的电容可以这样直接放电啊。把档位调到电容档，就是这个档位。2个表笔分别接电容的2端，来看一下它的容量。2.4微法，看一下标牌。标牌上也是2.5微法，说明这个容量没问题啊。那我们就要测量一下这个电机它3根线两之间的组织，看一下对不对，就是风机的3根线两之间的组织对不对。这个需要打到电阻档这个档位，这个档位可以测电阻、二极管和通断，通过按这个来选择，在这个地方看它测量的是哪一个功能。好，我们测量一下啊。先来看一下蓝线跟黑线，263，再看蓝线和横线，649欧，再看横线和黑线，389。这样测量的电容和风机的电阻都没有问题。我们再来看一下电压有没有问题。现在一个表笔已经接在这一根相当于零线了，这是个火线。我们看一下开机有没有220。这个电压是有，风机还是不转，看到了吧？风机没转。拨一下试试啊！拨的时候是拨不动的，这应该是电机坏了呀。关了机之后再拨，它就能转动了。看到了吧？这个就是电机坏了啊！最终还是电机坏了。你不管它组织对不对，最终它是电机坏了。